早上洗了头，着急忙慌赶地铁，头发吹了半个小时都没干，那就让风来得更猛烈一些吧。终于吹干了，差点变成烧烤了啊！怎么一抓一大把，直接变身炸毛怪了？唉，我们也缺一台好用的吹风机啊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西西来喽。先来问一下大家，你目前在用什么样的吹风机呢？作为女孩子呀，我觉得一头好看、顺滑、不毛躁的头发，真的会给人精致不邋遢的第一感觉。所以呢，吹好头发对于女孩子来说啊，还真的是很重要的。那像我手上这种传统的吹风机，大家小时候家里肯定都用过吧？一机传3代，有些人可能现在还在用啊。都4202年了，科技时代，这样只能单纯烤干头发的吹风机早就 out 了。洗完头之后能快速吹干头发又不伤头发的吹风机，才是我们现在想要的新型吹风机，也就是这种中空的精致的小吹风机。它们已经悄无声息地霸占了吹风机市场，也有个新名字叫做高速吹风机。这个品类里面被捧得比较高的肯定是国际大牌某森啦。那我估计大家去逛商场的时候应该都见到过。据说啊，他们的吹风机吹头发快，吹出来头发好看，还能护发养发的秘诀就是高速无刷电机。11万转的风力很大，这样才可以实现速干。不过动辄2、3千的价格，对于大部分人来说啊，入手确实是有点困难。那这跟它的品牌溢价和进出口的政策呢，其实也是都有关系的。那同水平的国产品牌产品情况怎么样呢？早在2年前，莱芬就给出了像 LF03 这样同样是11万转速的吹风机，并且还做到了500价位。我只想说啊，干得漂亮！作为数码科技 UP 主，我觉得国外一些品牌在设计制造上的优势当然值得肯定，但是呢，我们国产品牌的努力也是很棒的。就像我们平时用的笔记本、手机、汽车一样，国产品牌的产品品质和性价比真的都非常突出。这次我们开箱的这些莱芬 SE 第2代吹风机就是这样高品质、高性价比的国产好货。10.8万转，400加这个价位就可以让普通人用上高速速干吹风机。跟上一代 SE 相比啊，莱芬 SE2 的升级不少，还是跟莱芬家自研自产的电机，性能也有不少提升。SE2 转速提升了3000转，有10.8万转每分钟，跟行业的标杆产品用起来几乎感受不到差距了。那么问题来了，既然我们制造业这么厉害，更大风速的吹风机肯定是能做出来的，但为什么莱芬没有跟风卷风速呢？风速对于吹风机来说肯定是很重要的指标。但是我们吹头发要是风力太大了，面部特别是眼睛受压就会增强，所以呢，有些吹风机用起来就感觉眼睛都睁不开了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打脸感啪啪的。这样我们用的时候呢，就得把吹风机拿得更远了，是吧？所以做高速吹风机啊，没有必要卷风速，而是要在噪音温控这部分做进一步的优化。这是我们用的一支200-300块的高速吹风机，我们这里来做一个测试。我们一般吹头发距离都是10到20厘米，对吧？那我们就在15厘米这个距离测试一下风速和噪音。可以看到，对比的吹风机现在的风速要比莱芬 SE2 大，噪音上莱芬 SE2 听起来也要更小，而且感觉没有另一台那么刺耳。吹起头发来不吵也不打脸，这才是高速吹风机理想的样子吧。莱芬 SE2 还有一个厉害的地方，就是温度控制做得很好。什么意思呢？就像影片开头栗子的烦恼一样，用传统的吹风机吹出头发干干巴巴还掉发的经历，我估计大家都经历过吧。因为在吹头发的时候，我们整个头皮的温度上升其实是很快的。比如现在我们用这台吹风机吹我们摸起来凉凉的桌面，可以看到没过多久温度就已经达到61度，有点烫手。那就更别提本身带着温度的头皮了。传统吹风机没有办法做很好的温度控制干预，所以发热丝会持续高温，所以越吹风越热，在我们没有感觉到的情况下，就损害了头皮和头发。这台莱芬 SE2 工作的时候，会以每秒80次的频率频繁地监测出风口的温度，保证吹出的风不会过热，也就不会有烤头的情况了。莱芬 SE2 也是经过了专业发质保护测试的一台吹风机，头发的毛鳞片保护得好，含水量才会高，这样吹出来的头发才会有光泽和顺滑的感觉。这台莱芬 SE2 还有一个2亿级的负离子释放，可以消除头发里的静电。我的发质比较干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用它吹出来头发也不会炸毛。我觉得就算秋冬干燥天气，用这一支吹风机也 OK 了。莱芬在温控上还整了个活儿，就是这个儿童模式。你看，打开之后有2档低温的轻柔风，我体验下来就感觉有点像在头发上用毛巾轻轻擦的温柔感。我觉得爸爸妈妈们可以放心使用，也不用再单独买一个儿童吹风机了。好啦，这台莱芬 SE2 的内核部分基本上就是这个样子。我觉得它还有一些点比
其他高速吹风机做的更突出。你看，光颜色就有5个都是浅色的，看起来就很多巴胺，是吧？这个黄色和蓝色的就是我最喜欢的，很青春的感觉。还有就是它这个漆面手感有点意思，摸起来有点像丝绸的顺滑感。开关的阻尼调整的时候感觉也很清晰，外观很精致吧？我觉得主要原因呢是它在一些小地方也用上了跟机身相同的颜色，比如风嘴、线缆，甚至我们平时看不见的磁吸环都是同色。哦，对了，这个风嘴在很多高速吹风机都是要单独购买的，来芬呢之前就卖39，这一代 SE2 直接标配了。特别是小姐姐们有了这个风嘴，就能吹出更多样的头发，指向性很强的风也会帮助负离子释放，吹出来的头发呢就更加的顺滑。好啦，这一台来芬 SE2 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要我说啊，它是一台各方面表现都很不错的高速吹风机，尤其是它的价格只有400多。至于是不是比国外的产品好呢，还是得大家自己体验过后，根据自己的实际情况来判断。不过就我们的国产品牌来芬，用这么低的价格，让无刷高速电机、智能温控这些技术得到普及，降低了本来产品定位很高的高速吹风机的售价，再加上相比上一代全面的配置更新，这样的技术普惠对于我们消费者来说应该是很幸福的喽。那这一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，祝屏幕前的各位观众都能选到理想的吹风机，有一头健康漂亮的头发。欢迎关注我们数丸工厂的账号，我是西西，我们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